游在彭署森林公园今天是儿童节的前夕，我们也看到了很多的小朋友跟家长都一起来这边做一个亲子的游乐。我们在儿童节的前夕已经发放13000个碰碰跟琪琪的水壶去给每一个儿童。我们希望可以举办更多的活动来进入校园当然，企业国小真的是才艺非常的多，小朋友在斗六不仅可以学到很多的才艺，更加可以让斗六变成一个有生活水准水平非常高的一个城市。我相信底下今天的儿童节一定会充满欢笑充满爱。我们非常重视我们的孩子，而且我们儿童就是我们国家未来的主人哦。那谢谢大家的参与，祝福大家儿童节快乐，谢谢。那么谢谢今天很多的与会来宾大家都热情的参与。我们一起在这边快乐的宜居城市能够大家一同享受我们给各位所创造的美丽的生活。祝大家今天活动圆满成功，儿童节快乐，谢谢。